你说什么？我现在告诉你们，是希望你们提前有个准备。灵芝姐，那这个孩子是？告诉我，孩子是不是厉佩南的？你必须让我缓缓。这，我们才刚刚迈过那么大一道坎，你现在就给我来这么大一个坑？不行不行不行，我要去缓缓。因为我实在没想到你们会为了我辞职。在你立足脚跟之前，暂时不要对任何人公开你我孩子这件事啊。知道了。行吧，今天先到这儿吧。都赶紧回去休息吧。喂，小宝。妈咪，你快回来吧，我和爹地都想你了。小宝，快睡觉吧，妈咪很快就回来。好，妈咪。你对了，别忘了快点回来。好。好软萌的正太爷呀，这是你儿子吗？嗯。让我见他，求你。总裁，明天上午咱们要跟华东机械的董事长，咱们要那个见个面。总裁好像今天一直不在状态啊。他老是看手机，难道是在……总裁，您不会是在等邵夫人的电话吧？